就把我当作在十八层地狱中间游走，上刀山下油锅的那些巫婆汤等等，怨念自然就生。艺人郭子乾接受访问，谈到如何表现好自己的幽灵角色，因为他四月起演出春和剧团改编自电影的舞台剧《魔法阿嬷》，四月三十号在台中中山堂演出完后，隔两天居然确诊。现在郭哥的状况，现在就是隔离中，然后他身体状况现在就是咳嗽，然后喉咙痛这样子。据了解，郭子乾从台中工作回到台北后，觉得有些不舒服。五月一号快筛结果呈现阳性，除了展开一人一室隔离，也马上 PCR 采检。隔天二号结果出炉，阳性确诊。还好目前属于轻症隔离当中，太太跟儿子快筛都是阴性。我只要你把我收起来，眼泪简单哦。魔法阿嬷台中场因为碰到疫情，除了现场观众之外，也同步开放网络直播观赏。只是观众跟工作人员都全程戴口罩，安全应该没有疑虑，但演员可能就比较危险。都没有，我们都问过一圈了，大家都没事。因为我们在演出的，我们一进剧场那两天，我们都每一个人都每天都快筛，实际上我们都还是会乖乖在家里待过三天呢。就是害怕造成其他人工作上的困扰。身为剧团团长以及舞台剧主演的郎祖筠强调，会密切关注所有人员状况，也透露郭子乾精神状况都还不错。若以标准来看，隔离十天就出关，不会影响到五月二十一号高雄场演出。而现在碰上这状况，大家平安才最重要。TVBS 新闻庄启源、徐云婷台北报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